郑爽在自己的新书《郑爽的书》中毫不避讳翻出了自己的私藏相册，海量童年照被曝光，一下子引起大家的关注。童年时期的郑爽写的在前摆弄着各种姿势，不少网友感叹小仙女和现在长得几乎没有什么变化，只是越来越美了。照片中从小就鬼马俏皮的郑爽翘着小脚丫子吐着舌头，网友们都被这张照片萌化了。原来郑爽的美是与生俱来的，另一张则是十分淑女露出浅笑，这也获得了不少粉丝的点赞。丑妹子真是天生的大美人，不仅是天生的大美人，从小能歌善舞的她还曾送大家合过影。希望郑爽能够越来越美丽，永远保持现在的心理气质，我们一起祝福小仙女越来越好吧。新华娱乐整理报道。